春季容易感冒，总是咳嗽不停，闻到一点气味就得咳嗽一阵，嗓子火辣辣的有黏痰。试试这个茶吧，改善咳嗽，让它不反复。11味原材料搭配都是对肺部、咽喉很好的食材。枇杷叶清肺和胃，降气化痰；橘红散寒，燥湿利气消痰；橘皮理气健脾，燥湿化痰。咳嗽期间要多喝水，索性就来一杯舒咳茶吧。刚喝下去，清清爽爽的，咽喉不干，口不干，对咳嗽改善很明显。坚持喝一段时间，远离咳嗽，呼吸顺畅，感觉真是太清爽了。